请问你昨天晚上睡得好吗？不好，睡不好，睡得很好啊。睡得还不错啊。睡眠中你们最重视些什么？重视气氛，气氛。要什么气氛？睡眠有点蜡烛这样。对我睡觉是需要放音乐，然后要放香氛，而且我睡觉会放一个枕头在我的后背，就是会垫2个枕头。哦，我要靠墙跟夹枕头，我基本上不会出去住，我在外面睡不着。我会喜欢抱枕头夹着脚。我习惯倒退睡，我习惯枕头放在床角，然后我的脚在床头柜。灯光吧，就是要暗暗的，就全暗。我一定要全关灯，灯全暗。我是都开灯睡啦，因为我都很怕我睡过头，开灯睡就是不会睡得那么深沉。床垫吧，床不要太软，也不要太硬。然后枕头要高。我一定要记着，我之前住饭店那个羽绒枕，那个一躺着脖子起来都腰酸背痛，我一定要记得，因为我头后面比较圆，我偶尔会带枕头出去。棉被，因为我现在的棉被是很饭店的那种棉被，因为我是很晚睡、很晚起，然后我可以睡24个小时，然后我可以睡24个小时。自己属于浅眠还是深眠？浅眠，算深眠啦。可是深眠又很容易被打扰醒。哦，那算浅眠啦。我浅眠，我都有时候戴耳塞，我跟朋友出去我都戴耳塞，带枕头，然后又要带耳塞，你这样带很多东西，为了睡眠。这种小小的也，对啊，就有没有曾经被对方打扰过睡？但是会狗很大声那种，我就会。已经睡很深了，可是我还会被他打扰起来，然后我就会拍他的脸，然后他就会再停止，然后过一阵子后他又在盖狗，然后我就再拍他的脸。有时候如果那阵你有打呼，哦有啊，打呼也不行，我爸超大声就不行，有之后订房间就会2个房，我跟我妈睡，他自己睡。这样不会很受伤吗？不会啊，不会啊，不会。我爸他自己知道，哦，因为小时候有一次生病，然后去住院，然后我爸来照顾我，然后他是睡觉会就是有鼾声的那种，我直接整晚都醒着，而且我生病我醒了，然后我爸就是睡得就是比病人对真的，然后我直接快气死，然后病越来越严重。其实我觉得男生打呼是件不对的事情，我会觉得打呼很吵，认真吵。我真的是有被吵到，就是完全睡不着过。就是你很想睡，可是你其实睡不着，可是你就只能还是逼自己闭眼睛。而且我觉得其实男生打呼还蛮好笑的，就是有各种打呼方式。我不用示范吧？差一点要叫你示范。就是如果他在打呼，然后你这样子推他一下，他就会有些停止，可是只要一下子他又会恢复。对，所以就是你赶快趁他停的那段时间赶快睡着。打呼声你可以啊，磨牙可以，讲梦话都可以，半夜被鬼附身我也可以，这么好睡？大地震来我也不会醒来的那一种，我浅眠，我都有时候戴耳塞。有时候跟我一起睡的人，他会说我会打人，我会翻身，动作很大，然后我会用手就是我以前架旁边的人拐子这样。睡着会唱歌的，而且唱的比他醒着还好听，而且他还会 rap 哦，而且他还会跟你聊天。他有睡着吗？我确定，因为后面我有摇他，可是他没有醒，他就在那边讲梦话，之后就直接跟他聊起来了。他可以回你，他可以回我。那隔天起来是没有印象的。对，他隔天起来是没有印象的。那有没有曾经失眠？有失眠都怎么解决？就不要睡啊。也就是喝咖啡，我喝咖啡会睡得着。我很奇怪，我喝咖啡我会很好睡。再洗个澡，洗个澡很醒醒到爆对啊，我喝酒也超醒。我的也算是数羊的一种，可是我的是堆叠的方式，就是我会数一直可能是数，如果是数羊会数一只羊、2只羊，然后再堆上去。我的羊是要叠起来的，而且在我的想象中它要叠得很整齐。不是说叠它会塌下来，我就要再重叠一次。我
我数过，可是我只有数到好几百的，还是一样很想睡。我就有一次就是真的睡不着，然后不然来看个影片哭一下，因为我觉得哭一哭眼睛会就是比较就是会，因为人家哭一哭不是都很好睡嘛，所以我就想说不然哭一下好了，然后我就看一些感动的影片啊，然后落泪就眼睛有点酸，然后就可以睡着。我有时候会去烦我妈，然后我就说妈我睡不着，我妈就会说看我眼睛闭着就睡着了。妈妈很爱说废话妈妈很爱说废话对，就是我觉得放空比较容易，就是让自己脑袋不要想事情，因为失眠就是因为你脑袋一直在转，想睡不着，就放空比较容易。